真感谢圣歌队今仔日唱迄个关甲圣神降临节有关系歌吼，感谢。咱来三甲祈祷。天父上帝，阮要搁一摆想伫你的听的内面的合一，有济的引诱，有济的迷惑，互阮常常袂记得即个合一的教示。恳求你帮助阮，互阮大家会尽力依持伫圣神内面的合一。求你全心教示阮，祈祷奉耶稣的名，阿门。顶礼拜我有讲诗篇133篇，今仔日的启应嘛，甲顶礼拜同款，咱大家拢做伙读。我顶礼拜转去了吼，有想到我一项我拢无讲到啦，迄实在是不遮要紧的物件。就是第一节吼，代表讲吼，兄弟姊妹安尼好好徛起吼，是偌尔好，搁偌尔欢喜吼。迄个好甲欢喜吼，英语是 look good 甲 pleasant。好是真好的物件，欢喜是你欢喜要做的物件。好搁欢喜吼。即个物件无真济，恁知影无？好搁欢喜，我用一个真简单的例吼，好搁欢喜哦。我细汉的时候，阮妈吼，拢甲我饲鱼肝油啦。迄阵仔鱼肝油吼，毋是规粒的呢，迄阵仔是安尼用放在汤匙仔内底，我是足惊臭的。伊用迄安尼甲我煎吼，讲这对你身躯会好啦。敢毋知影好，我都无欢喜啦。迄食甲足艰苦呢。咱人生的内底吼，好搁欢喜。你若有好搁欢喜的物件，愈侪伫你的人生的内底吼，你会感觉足幸福。我顶礼拜讲，代表伊做王。伊感觉上帝恩典，上帝差不多是无战事，伊若战争伊拢赢，伊感觉这实在是足好，搁足欢喜的代志。所以我顶礼拜转去才看到讲，我这都无讲到，我今日就报互恁。搁一项吼，顶礼拜迄个咱地饼的时候，进文兄甲我讲吼。台湾的牧师真少人敢用诗篇133篇讲道啦，因为会友的内底吼，为着分财产冤到要死的足济啦。伊讲吼，遐个牧师吼毋敢讲兄弟好好即个道理。我实在讲吼，我伫准备这个时候，我根本都无想到兄弟啊为着财产冤家袂当好好徛起即个代志，可能是阮兜都无财产。阮老爸做牧师，我甲你嘛做牧师，我拢甲阮囝讲，我若翘去吼，迄个我的免卡坦内底若还有钱吼 ，lucky you。若无吼，你本来你就无啊，你就是安尼了定吼。我真正拢毋捌想讲，兄弟啊为着分财产袂好。袂当做伙起，这实在是真悲哀的代志。这事实是安尼，咱看真济遐好野人的后代，为着迄个财产伫分袂平，定定伫小过干呢哦。上上好你知影？律师上好啦，敢毋是安尼？真正是足。我原来无要搁讲。分财产的代志，耶稣伫世间吼，有一摆人叫伊替伊分财产，迄是伫路加第12章第13节到21节，耶稣吼人叫伊分财产，分财产，耶稣
人讲你来，你替我甲我甲兄弟，迄兄弟敢若单数诶，所以敢若伊就是因阿兄也是因小弟，安尼啦定。兄弟啊，两个尔要分财产，应该是真简单。伊来叫耶稣去甲伊分财产，耶稣甲伊应讲吼，下人认命，我咧甲人分财产。耶稣无要甲人分财产，真聪明咧。我望遐个毋敢讲兄弟啊分财产，遐个牧师哦，毋通想要甲你的会友分财产，绝对会惨。耶稣拒绝，过去。搁落去，耶稣讲：要谨慎，要提防逐款的贪心。人的性命毋是伫财产的济少。耶稣讲即个话，所以我感觉伫教会内底，若讲兄弟啊为着财产变成，这实在是真不幸的代志。啊，我嘛毋知这边怎解决啦。啊，这哦，感谢上帝，我无即个问题，我嘛毋捌拄着即个问题。我拢伫别人的教会哦，因要分财产，因家己去分，伊无可能会来找一个台湾人替伊分财产啦。所以我毋捌为着即个代志头我听。总是合一即个代志吼，诗篇33篇，代表讲合一是对上帝来。我顶礼拜有讲是对顶啊落来，对上帝恩典落来。耶稣，咱顶礼拜有读伫约翰17章。第20节到23节，耶稣求上帝，互咱，伊讲互遐学生，甲对因的话来信的，都是咱大家，互伊的教会会当伫伊甲上帝的中间合一。所以耶稣嘛爱咱合一，耶稣嘛爱咱合一。今仔日咱所读的以弗所，保罗讲吼。咱都要尽力保守圣神所赐的合一。你有看到无？今仔日是圣神降临节，上帝、耶稣甲圣神拢总爱咱合一。所以我今仔日要跟咱来讲合一的代志。但你若去读保罗的批吼，啊，耶稣的教示吼。未合一吼，未和睦客气吼，互因头壳足疼。顶礼拜咱有读到保罗，咱就读哥林多前书第1章，都是哥林多教会底下咧烧冤家啊。保罗才写迄张批，因有诶讲我是属保罗，有诶讲我属彼得，有诶属阿波罗，有诶属基督。啊，保罗讲恁连基督个甲掠出来分啊，伊是足怨叹诶，因头壳真疼。今仔日咱读的即个以弗所第4章第1节到第6节，保罗有开一张药单互咱啦，讲恁若要合一，都要安怎？迄吼，伊讲吼，伊伫遐讲吼，都要用谦卑。温柔忍耐，用疼互相宽容，用和平互相联系，尽力保持圣神所赐的合一。保罗伫遮开一张药单互咱，这张药单当然是无问题的药单。毋过吼，我无法度通用一篇讲道遮拢讲，这你若看较详细，这甲我几年前吼用差不多十几个礼拜日，讲一个系列的圣神的轨迹，恁会记袂？那一个讲啊，圣神的轨迹拢总9项，有诶我用2礼拜讲，有诶用1礼拜讲，对头到尾用10几礼拜，这真共款。我无可能用100个讲道，遮拢总 cover。所以吼，我即马想安怎呢？想讲，咱来做反向思考，反面来想，咱来想伫圣经内底有甲咱讲的吼，互咱未合一的物件，咱来想遐物件，吼，咱大家互相勉励，
警醒，这个代志较莫做就好啊。用安尼来想合一的代志，用颠倒边来想。头一项吼，会互咱袂合一的吼，一项叫做硬心啦，还是死心？死心，你捌对一个人，还是对一个团体，感觉讲我袂插一下啊？死心，你捌无？我相信咱大家拢捌啦，吼，死心，死心是真严重的代志，你敢知？有一句华语有叫“哀莫大于心死”，你捌听这句话无？哀莫大于心死，搁落迄句啥？你知影无？搁落迄句吼，而人死欲次之。伊讲吼，心死吼是比身躯死搁较严重诶。伊讲哀莫大于心死，啊，身躯死是次之第二个。所以你甲想起来，心死吼是比人死搁较厉害诶代志。死心吼，无拄是干那教会那定啦，所有诶团体、家庭、婚姻、人甲人诶中间诶关系，那死心吼真正无救。我吼捌甲。迄个夫妇咧冤家来找我协谈诶，迄个来吼，两个中间若有一个讲一句 "I don't care"， 你就毋免阁讲啊。I don't care， I don't care， 我不爱插啊啦，我不管，迄是死心啦。对教会，你会死心诶？对你所属的团体，对你的婚姻，对你的囝儿，还是对你的爸母死心，这是真通惊的代志呢。那死心吼，毋免讲合一啦，什么赦免啦吼，什么和好啦。圣经所教的，都爱三当八当，这拢毋免讲啊。我有经以西结吼，以西结36章26节，一则圣经节吼，迄是上帝通过以西结，甲以色列百姓讲的。以色列吼已经有个人对上帝死心啊。上帝讲：“我要赐恁新的心，将新的心放伫恁内面。我要对恁的身躯拄起亲像石头遐尼定的心，搁想使恁亲像肉遐尼软的心。”例如，上帝会当甲咱换心啦。咱拢活过迄个。头一遍的心脏移植哦，迄大新闻哦！上帝几来千年前就讲要甲咱换心啊呢。上帝会当甲咱换心，要安怎换？保罗有甲咱讲，这是歌罗西第4章啊，歌罗西第3章12节到14节，保罗劝勉迄歌罗西的信徒。恁是上帝所拣选的子民，是伊所疼的，所以就用怜悯、慈爱、谦卑、温柔、甲耐心做衫穿落去。这甲以弗所伊开，我拄仔讲伊开迄张药单真相款有无？恁中间若有纠纷，一定有啦，一定有啦。恁中间若有纠纷，就互相宽容，彼此赦免，亲像主有赦免恁，恁嘛就安尼相赦免。这个以外，就搁加贴疼心，因为疼会互一切连结完全和合一啦。
合一。我刚才用到这第15节，第15节，保罗佫讲吼，要互基督所赐的平安支配恁的心，唔通死心啦。求上帝换你的心，用耶稣基督的心做心。第二个，迄个会破坏咱的合一的吼，是骄傲的心态 （mindset） 心态，就是看我比别人较牛，迄个心态啦。真简单的一句话，咱每一个人哦，拢总有自我的意识。英语叫 ego， 自我的意识，这真要紧。自我意识无强的人哦，常常有自卑感，嘛是真歹生活啦。自我意识本来就爱有，问题是到什么程度啦？到什么程度？自我意识大家拢啊，咱前几日才看美国一个上好业的，甲一个上有权力的吼，两个自我伫遐咧相撞哦，咱大家拢看甲真闹热哦。这个代志不时在发生呢，自我意识上强，自我意识上强。神要话伫倒位，恁一定会讲啊！你安尼讲好啦，啊，我的自我意识是，当时有做我的自我意识上强。这真歹解说哦，不过我去想到一项物件，叫做敏感性。迄个敏感性，毋是什么花粉的敏感，我毋是咧，是吼，我对甲我意见无共款的人，也是讲甲我意见无共款，也是讲对我所讲的无同意，得甲我安尼。讨论也是甚至辩论嘛好，我会当忍受到什么程度？迄个敏感性，你的敏感性若足强的时候，迄可能是爱较注意的，迄就是我真骄傲的意思啦。真正是安尼，迄个敏感性吼，敏感性相关。我跟你讲，阮做牧师吼，常常互会友讲吼，牧师拢无尊重阮。恁若捌甲我讲的，我袂记得恁有人捌甲我讲啦。有啦，我四界去哦，听会友嘛讲，阮迄个牧师拢袂尊重人。我常常在想吼，是要安怎尊重？要尊重到什么程度？因为每一个人的敏感性的程度拢无共款呢。我要甲你尊重，就尊重到偌济，你才会欢喜？我毋知呢。啊，遮济人，我是要安怎去迄落？我敢若会当讲，我无挑工要无尊重人，总是我无法度通逐个去共尊重。我是来做牧师呢，毋是要来尊重人的呢。我安尼讲，毋是讲我要讲话无礼数，啊，我嘛知影我讲话有时啊真土。恁有人捌去互我扫着风台话，我甲恁说实的，总是吼，咱常常讲人无尊重我，啊，我尊重人偌济。咱爱反省的所在，你要讲合一的代志吼，你要讲合一的代志，我的敏感性啊相关。有可能我就是破坏咱的合一的源头呢。顶礼拜我有一个真好的朋友，伊96岁退休的牧师伫Winnipeg过身。我会记伊甲我讲，我真好的朋友我常常对伊得到足侪物件。伊一摆甲我讲哦，伊讲人若对伊安怎吼，伊咧受气的时，伊常常安尼想。就是讲，后摆我若伫写回忆录的时候，这项代志我会写袂写？伊家己问安尼啦。我要写回忆录，我这项代志我会写。伊讲我若袂写吼，那个无价值。
会检查这是一个真好的方法。我有做一个 PowerPoint， 就是罗马第12章第3节。罗马第12，这我小可讲这个背景。保罗罗马书对第1章到第11章拢总在讲神学的代志。你要读系统神学的人，一定爱去读这11章，因为内底有洗礼的问题、得救的问题，神的称义、正圣这个问题，拢总伫迄11章的内底。第12章的第1节到第12章的第1节，伊讲头前伊讲的这拢上帝恩典、上帝奇妙的恩典。伊讲我用读的较紧啦第12章的第1节，伊讲这讲了，伊讲所以兄弟姊妹，因为上帝的怜悯，我肯定就将家己的身躯献予上帝做活活的祭，是圣洁、伊所欢喜的，这是合宜的敬拜。毋通互世俗同化，颠倒着互上帝甲恁改造，心智得到换新，互恁通辨别什么是上帝欢喜、所欢喜、看做好、佮完全的旨意。伊讲迄个神学了。伊头一项叫咱都要谦卑奉献家己予上帝。第3节，靠上帝予我的恩赐，我对恁逐个人讲，毋通将家己看伤悬，就照上帝赐予恁逐个人信心的分量，心中评价家己。我毋知别个牧师安怎读。我感觉保罗这节圣经是在甲阮这牧师讲的，互恁读神学院神学读甲真饱出来会哈喽，你小可家己评价，你小可家己评价，要安怎评价？真感谢上帝，保罗伫腓立比第2章第3节甲第4节。真出名，同款，甲12章第3节真同款，毋通自私自利，嘛毋通追求虚荣，反倒着有谦逊的心，看别人比家己较牛。恁逐个人毋通只有顾家己的代志，嘛着顾别人的代志。这是保罗的咱教。过落去第5节开始，真出名。保罗基督的事，就将耶稣基督的心做心。伊本来是上帝，伊出罗卜的形状，迄段咱拢真熟。这是咱不时都要见证的。当然，今仔日我有读雅各书第3章第2节到第10节。雅各书3章第2节迄个雅各开始的时讲咱大家拢常常犯真侪错误这有影，咱大家拢常常犯真侪错误。伊佫是讲话无错误的是完全的人，伊会晓控制家己。因为头前迄句咱大家拢无问题，这有影。后壁迄句讲话无错误，世间有迄个讲话无错误的无？我伫想讲，雅各伫写这节圣经的时候，大概伫想伊的大兄啦。雅各是耶稣的小弟呢，雅各是耶稣的小弟。我想伊写这节圣经的时，大概就是干那伊尔咧，剩的都无啊咧。伊会晓控制家己，过落去。伊讲的咱大家拢捌听过。伊用马甲讲会当控制大只马，船大船大，遐尼细个会当控制大只船。
过来伊讲喙齿的问题啦，讲话的问题啦，例如会破坏咱的合一吼，真济是对咱讲话来的呢，真济是对咱讲话来的。伊讲喙齿真细，总是会讲大话。讲大话了，迄个大话吼，毋是甲讲咱亲像一点仔火吼，手拿烧几片。咱 Alberta 甲 Saskatchewan 即马当咧 wildfire 当咧烧，迄拢是一点仔火开始的呢。外国伫遮甲咱讲，咱的喙齿就是亲像安尼，若无细字吼，规个伊讲真济，我无要搁伫遮迄落。总是吼，咱伫一个咱伫教会就好啦。有影，我甲你讲，有些真正头壳真疼。有些咱讲话，咱无啥物意思，毋过听的人若要安尼甲你听，你也无法度控制，吼。人甲咱曲解，咱有时嘛曲解人啦，这拢共款啦。真正人甲人做伙，真费气呢！你会感觉？我毋是讲歹做恁的牧师啦，我毋是迄个意思啦。总是即落代志常常在发生嘛，敢毋是？对讲话来，我突然咧想讲啊，讲一句话哦，规个乱称称哦，迄若像囡仔咧贴Lego哦，人安尼稳啊贴哦。贴到安尼，贴到一个形出来，拄着一个小的来吼，总人讲咧甲你踢落去吼，你爱搁对头来。咱大家足拍拼所做出来的合一，有迄个形出来，有一个来甲你杀落拢去啊！一句话就好啊。我坦白甲恁讲，我做牧师吼，我遮济岁啊吼。老实讲，我定定后悔我家己讲的话。毋过吼，我那死红的嘴巴袂去甲人回失咧，这有影的代志。我想这毋是甲人我那定啦，这个每一个人都会反省的啦。伫约书第4章29节，保罗讲一句话。伊讲吼，出来。伊讲吼，歹话拢毋通讲，颠倒着讲造就人的好话，互听的人得到利益。歹话拢毋通讲，什么是歹话？什么是歹话？我讲两项啦。头一项吼，处处伫讲人的后壁话。歹话啦 ，gossip， 英语叫做 gossip。迄吼，迄款的话吼，大概拢讲的人毋知影是事实啊，毋是啦，毋过都讲啦。即个代志公开的事实啦，我拢毋是伫讲啥人啦。伫遐咧 gossip 的吼，所讲的无一定拢有影。迄假消息真侪拢即类物件，敢毋是 ？gossip， 搁一款是 slander 是诽谤，诽谤是吼当面大声指责人的毋对，讲的无一定毋对，无一定可能有遐个代志，总是问题是有需要安尼也无啦。有需要安尼也无，slander。什么款是诽谤的话呢？我甲你讲，咱大家拢捌讲一句话，要讲一句话，大先讲吼，讲较歹听咧啦，过去讲的拢足歹听的，有无？有迄款的无？无就是吼，歹势安尼讲啦。过去讲的拢袂歹势啊，有无？咱真济即款的呢，咱拢捌，我嘛捌，咱拢捌。例如，若讲较歹听的，毋通讲；若迄个歹势安尼讲啊，都莫讲就好啊嘛。
敢毋是安尼？我要讲的是安尼啦。恁我伫准备这个时候，伫迄个电脑顶头看到一个物件，这专无兄以前捌甲我讲过，讲迄个陈养生牧师捌讲过，我摕出来互恁看吼。会当看较大无？啊，你可能恁有看啦吼。英语 think 想啦吼，伊 T 吼 T 后壁是 is it true 有影无？有影无？吼。第二字吼或者 H is it helpful？ 我即摆讲即个话有帮助无？有帮助人无 ？Is it inspiring？Inspiring 就是保罗拄我讲的迄个，会当造就人的话啦，会当造就人的话啦，吼。啊 ，N 是 Is it necessary？ 有需要讲的，是迄个歹势讲的，还是讲较歹听迄落讲的 ？Is it necessary？K 是 Is it kind？ 你是用啥物做出发点要讲一句话？这是真好，互咱反省的。我想我毋好阁讲喙舌的代志，阁落讲个吼，大家拢会想讲牧师伫用讲台做炮台。我吼，圣经内底有一本册叫做《约翰第三书》，恁知影有即本册无？伫启示录的头前哦，《约翰第三书》。我甲恁讲，即本册的背景啊，我是安那会去引即本册？即本册敢若一章尔，一章尔，15节。这是约翰写的，这个约翰是写约翰福音传迄个约翰啊，写1、2、3书，约翰一书，伊拢写听的代志，嘛无听的人毋捌上帝啊，上帝是听，这拢伫伊遐写。我几年前伫西雅图创查经的时，我查即本册。即本册真少人去看，毋过即本册内底有一个真适合我今仔日讲的故事，会讲到。即内底有约翰有记3个人的名，头一个叫做该犹，即个人是啥物人无人知。总是迄个初代教会一个长老，约翰伫即张批就是甲因讲，鼓励因讲吼，因为迄个时阵真侪人出来传道理去到逐所在啊，真侪当时的兄弟姊妹拢开放因的厝，啊，甲因招待，互因住伫遐，互因会当伫迄个所在啊。即摆阮做牧师去开灵修会，人嘛是安尼款待阮啦吼。啊，会当开因的厝啊，约翰伫鼓励因做这项代志，讲这是真水的。啊，该犹是真欢喜接待人的一个长老。约翰对伊的评语是讲，我真心所听的。伊学了该犹讲，你开放你的厝，你当然爱开钱招待因，安尼叫学落去。搁一个叫做提德辉哦。提德辉这个人啥人咱毋知啦，总是约翰对伊的写伊是写讲啥？讲伊爱要做教会领袖，毋接纳我。约翰敢若去遐，伊无要插伊的款。约翰是拢讲听的人诶，讲到会互约翰变面的是不遮厉害啊吼！伊本身毋接待信徒，要搁主动愿意接待的人。你毋做，别人做袂使。搁来，搁甲因结出教会。例如咱的教会，若一个坐，咱就8个嘴安尼，搁来另外一个人，原来是好的，众人拢即低美铁，伊讲众人拢称赞，嘛为着伊做见证。
人拢在学落去。约翰讲，伊有听到3个人吼，有2个是好人，1个有问题。你想，约翰这张批写互倒一间教会，咱毋知，伊无讲。你想迄间教会会合一袂？你想迄间教会合一袂？我伫教会内底，吼，伫倒一间教会，人讲我牧会几间教会，所以我毋是咧讲倒一间。我若拄着挫折感的时候，真侪人拢会甲讲牧师，迄少数啦，有影2个好人，1个2比1少数有影。总是我常常吼，这毋是干那对牧师那点，家庭嘛共款，团体嘛共款。我常常讲吼，喙齿疼吼，一气就好安尼。死是袂死啦，互你暗时啊困袂去。真正是安尼呢。列位，咱毋通看轻这呢。有时啊，咱伫无注意中间，咱所行所做是安尼呢。这个地铁位是安怎伊会禁人袂使？像我毋知，伊一定有理由嘛，一定有理由。我毋相信有一个人吼，透早爬起来就讲，我今仔日就来做啥物代志，教会才会分裂。我想无迄个人啦，总是拢总是，都毋知是啥物原因啦。我吼嘛是感谢上帝啦。我咧准备讲道时，拢会去看到即个有诶无诶。我看到一句非洲诶 proverb 吼，真有意思。伊讲吼。羊群吼，是羊群拢做伙行，啊蛇拢家己行。你想看有影无？咱拢是讲咱是耶稣是牧者，咱是耶稣羊啊。羊爱做伙啦，啊羊做伙会相加袂？会啦，会相加啦。总是相加嘛，是爱做伙啦。相加嘛是个啦。那蛇咧，蛇拢家己行，你拢免管。我讲即几项会互咱袂当合一的物件。若拄啊，我讲迄个分财产的问题，但我会当佫讲一项贪心啦，即有影啦，贪心就会安尼嘛吼。所以我无想要佫讲啊啦，真侪物件，咱会当想啦。顶礼拜我有讲吼。耶稣爱咱合一，上帝爱咱合一，圣神也爱咱合一，总是咱的教会教派本Google 讲45000个教派，听到有影会惊着，啊要安怎？咱就爱安怎？咱会当安怎？咱无法度，咱无法度，啊无法度拢毋免笑。我用这个甲咱参加分享一下吼，不对，这是环保的人讲的一句话啦。伊讲咱要环保吼，想 globally 就是全球，用全地球来想环保的问题 ，act locally。伫咱兜的灶骹，咱就爱行为。想的是用规粒地球来想，做咧做对咱兜开始。我想合一嘛是安尼啦，合一嘛是安尼啦。4万几个教派，你要叫讲张信义出来甲伊统一，啥人要插伊？咱无法度。总是咱毋通袂记得合一，这个物是上帝想事，耶稣爱。圣神的意志的，圣神的意志的，我想咱是干那会当安尼来听。除了尽量闪避这歹的物件，会影响咱合一的物件以外，爱搁倒转去保罗所开迄张药单啦，用谦卑、温柔、忍耐。用听互相宽容，用和平、
互相联系，尽力保持圣神所赐的合一，尽力保持，尽咱所会，用迄张药单，尽量总是各一方面，尽量毋通去夹着遐个歹的物件。咱来参加祈祷。天父上帝，感谢你，互阮通过保罗的教示，互阮通过代笔的诗，伫即2礼拜三甲相合一的问题，阮知阮的罪性，互阮袂当合一。总是主，阮感谢你，伫你的圣经的内面，你有真济会当帮助阮。你甚至会当换阮的心，互阮的疑心变作良心。天父上帝，阮伫这个圣神降临这的时，恳求你保守阮的教会，互阮的教会有合一，用你的听，伫意见无相款、有冲突的时，真正会用听、用谦卑、用和平。来三款待，感谢你，经选阮做你的子，祈祷奉耶稣的名，阿门。